一个晚上已经变成雪糕。你要挖车子吗？要啊。卡住了，动弹不得。前面的车也在铲雪，后面还有一台。我只能在车上吃早餐。啊？走到哪里都是挖车的命运。开始挖车人生了。
到路哎、对啊，要有前面第一台，我们就浮在空中哎、我们就浮在空中，危险哎。